期我是想说，怎么帮客户做比较好的一个流程改善，怎么帮他协助行销，进而其实对宅急便相关的一个包裹的一个件数可以收的比较多，这个就是最终我的一个起心动念的一个想法。结果我就从我本身的客户前50大去筛选出我哪些客户可以成为一桶饭。初期介绍1家2家，是当然从比较指标性的去介绍。从宜兰饼开始介绍，如果它有导入之后，刘记花生有导入之后，那后续的一个相关的比较小域的客户，知道这比较大的厂商都导入之后，就有良性的一个循环了。老板他欠缺的可能在行销方面，以及整合客户资料的筛选方面，这2个重点做切入点。因为现在客户他们只会把东西做得很好，但相对你如果怎么行销，你客户上面对你的商品类别谁是最热卖的，热卖的点它区域是分布在哪里，以及就这些客户类别的一个男生女生一个特性，这些相关的一个资讯东西，在商家的取得以及他建档管理是比较少或根本是没有。从这几个点就是说，外面给你做行销，行销之后中间的一个细部分析之后完了之后，你可以将你的投资以及主力的商品分布在哪里。这些讲这些东西，客人那相关商家都比较有兴趣。然后我说，你基本上花钱的钱也不会很多，基本上这是水涨船高。所以说你做得越好，你相关的服务费用也会更高。但是这对客户的一个提升的一个精准度，在你投资的方面，你会更精准知道你的商品类别以及各方面的东西在哪里。这样的一个基本上商家听到这个东西，他的意愿度就很高。契约客户他相关的反应像我们大概举比较刚开始最初期导入的刘记花生，刘记花生它因为它整个出件1个月大概是100-200件，其实最初期一通猫管家他在对这种契约客户的话，因为刘记第一个他可能跟我们比较好，他愿意试看看，初期他也是抱着试试看看的一个心理，事后他觉得越用的顺手度以及手顺度基本上越来越好，以及说他后面相关得到相关一些行销啦以及区域啦。购买年龄层产品的类别，基本上也有很好的一个反应程度。他觉得他投资的一个相关的成本以及资源是获得效益是会是更好。所以说这方面的东西就是由刘记开始慢慢扩散给其他像比较大的宜兰饼。他过年的时候在中秋节的时候也出了快2000多件，希望在过年的时候基数应该会就更大。其实他相关面导入的一个相关的一个程度上也都很好。所以说契约客户反应其实在于他的一个产品管理啦。人员的一个审时、审力、流程面，以及刚刚所讲的相关的一个产品类别，其实是更好的。针对台湾亚马多来这边跟客户之间的一个应对其实有几个一个想法跟各位做个分享就是他去台湾契约客户，台湾亚马多来这边的时候，基本上我们只要介绍契约客户给他们，陪他们去第一次跟契约客户碰面。后面有第2次、第3次，甚至到第4次、第5次的装机跟复访相关系统的一个设定部分，基本上我们这边基本上不用花太多的一个人力跟时间去做相关的对应。后续上其实他过去的时候，其实我跟他跑了好几次之后，其实他对契约客户其实真的不止在系统上的安装，他其实后续上是怎么将他的市场做大。就像他一些日本的一个经验说，有些商家1个月才出3-5件的，经过他们系统整个改化之后，把产品的类别跟投资的精准度做得更好。更精准，它产品的一个年龄层在哪里？这些相关的包装啦、DM 的一个介绍其实都有像在刘记刚所提的，都给他们做一个参考。如果这样他们把它引申到一个月只能出到3000件、5000件，甚至到3万件、5万件的一个客户，其实在日本都有大有例子存在。所以这些相关的东西怎么做更好？这东西如果引申到我们的相关契客里面，如果我们契客一样这样，不用多，我们只要1个月客户出3000家。3000件这个客户如果你有10家你1个月的客户就多了3万件业绩，所以对宅急便的业绩的提升也是很大。所以其实这方面也是不止在帮自己的业绩也是把商家当做自己的朋友，把比较好的一个工具跟流程给他们做一个介绍。当然分2个层面去看第一个，你把商家当做我们自己的朋友或我们自己经营的事业一样，我当然希望有更好的一个相关的一个设备跟系统来帮助我们。第2个，我刚才所讲的台湾亚马多也是我们的相关的公司，所以说如果它整个系统安装的很好的话，对我们几乎有相关业绩，所以这个是1鱼3吃的状况。第一个，你可以帮他契约客户；第2个，让台湾亚马多进来的相关的一个设备，让它更好的服务给我们；第3个，我们自己本身的机会也会增加。所以这上面的要做一件事情，可以得到3个好处。
所以大家不妨去试看看。而且你刚刚说特别上面也跟各位提到，你不用花太多时间，只要第一次引进的时候跟客人做个相关的介绍，那或许这样就很好了。所以说这方面的东西，其实我刚刚所讲，你花少许的一个人力跟时间去做，就事半功倍，就是这个意思啊。所以说，希望说大家如果有时间的话，会有能力去筛选一下你们的客户可以跟桃园亚马多做相关的一个提案相信对大家来讲，对区块来讲，对我们自己来讲，以上跟各位分享。